大家好，我是移民老师。我们今天带各位来到溪边，听听大自然美妙的声音。古时候有宫商角徵羽，对应到我们的五脏、肝、心、脾、肺、肾。所谓的音乐疗法，就是透过音乐的频率、旋律、震动，来调理身上各个脏腑，让它趋近于更加的平衡。那我们今天来到溪边，也不用管它到底是什么频率，也不重要，我们就听听大自然流水的声音，风的声音就足够了。欢迎关注我的频道，让移民老师带你养生健康、快乐生活。